说太重要了。哦，我要改变我的爱情观，我要转守为攻，主动出击。娘儿，娶我吧。现在什么意思？都流行女的跟男的求婚了？我自己个儿给我自己个儿买了钻戒，请你为我戴上它吧。阿丽，咱俩真不合适。王小宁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别得寸进尺啊！我告诉你，这已经是我的底线了。什么意思啊？你是不是觉得我配不上你啊？不是你配不上我，是我看不上你。那不是一个意思吗？不是，你这样，阿丽，我也不是那么狠心的人，你这戒指也别白买，要不你就便宜点卖给我吧。嗯，将来我跟小妍求婚的时候，兴许能用得上。王小宁。不是，阿丽，阿丽，王小宁，阿丽，那个没，阿丽啊，你给我站着！王小宁，毫无悬念啊，阿丽的求婚又失败了。来，跟大家说一下你的感受。别拍了！就你在这破地位拍，他才不好意思答应我。不是，咱不说好了，我给你拍成那个纪录片。啊，展示你的爱情生活吗？你不拍我早成功了。别灰心呐，这次失败了，咱不还有下次呢吗？对不？还有下次啊？啊？你还嫌我不够丢人是不是？不是丢什么人，咱不说好的吗？你这样，我给你拍片儿，片名我想好了，叫《101次求婚》，现在才一次，还有100多次呢。子豆，嗯，你知道我喜欢你哪一点吗？你喜欢我哪一点？离我远一点。阿丽，我跟你说，你就你这样嫁不出去就对了。